好，Hello，大家好，我们今天呢就继续来学习我们的一个抠图工具。那我们今天要去讲的一个工具呢，是我们的一个快速选择工具。好，那这个快速选择工具呢，就会比起我们之前的一个套索工具以及是选框工具呢，要方便很多。好，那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它是怎么用的。那首先我们选中这个快速选择工具之后呢，其实你会发现它会出现一个跟我们画笔工具一样的小圆圈的一个鼠标光标。啊，那也就意味着我们可以跟画笔工具一样。使用我们的左右中括号键去给它进行一个放大缩小。好，那我们呢就先去试一下，我们这边呢去拖拽一下。啊，那你发现了我们鼠标经过的地方呢，它都会选择到，啊，对吧？那包括这边我们直接拉下来，对吧？啊，它经过的地方都会选择到，啊，但是呢，实际上，你会发现我们不管涂到哪，它就选到哪。啊，那实际上呢，它是不智能的，对不对？那跟我们之前的这些什么套索工具啊、磁性套索工具好像没什么区别，对不对？但是呢，这个快速选择工具呢，它可以让它变得更智能一点。我们可以看一下属性栏这边呢有一个对所有图层取样以及是自动增强，我们可以把这两个呢都勾选上啊。我们一开始啊，刚刚那种情况，我们是拖到哪它就选到哪，对吧？那现在我们尝试一下选中后面这个墙，我们点一下，是个小圆圈，我们再点一下，你会发现什么？它会自动识别出来我们想要的这一个区域。啊，那同样的，我们换一下，我们来点一下我们这个产品，点一下 ，OK， 我们就点了一下，你会发现啊，它把左边这一块全都选上。那我们这边再点一下右边这一块，好不好？那这时候你会发现整一个产品大概的一个轮廓已经被选上了。我们再点一下下部，好，那这时候我们按一下 Ctrl 加 J， 啊，我们刚刚按错了啊，选错图层啊，我们按一下 Ctrl 加 J， 那这时候我们这个产品它就被抠出来了，对吧？啊，虽然说它边缘会有一些小瑕疵啊，当然这是没有办法避免的啊，因为呢，我们这一个快速选择工具呢是根据我们这一个系统自动去运算得出来的一个选区啊，所以说它多多少少呢会有一定的一个偏差。那这些小偏差，其实我们可以用我们这些什么选区工具啊，自己选中这些区域之后呢给它删除掉就好了，好吧？那其实整一个快速选择工具呢，在使用的过程中呢，就会比较智能一点。那包括是呢，有的地方啊，例如说我们现在想要这个字，我们可以把它缩小一点，好吧？缩小一点，你点一下，它就自动选中了。那我们按一下 Shift， 再点一下，那其实我们就可以很快速的去抠出一些我们想要的小物件。它相对来讲呢，就会智能很多。它系统会自动去给我们做这样子的一个运算。那这时候我们再来复制一下，对吧？我们这个字呢就抠出来了，非常非常的方便，非常非常的快啊。好，那我们这一个快速选择工具呢，后面还有一个选择并遮住。那这个东西呢，我们放到后面去讲啊，它是一个单独的一个抠图方法它比较适合去抠一些毛发等等之类的一些效果那其实关于我们这一个快速选择工具呢，大概就是这样子的一个介绍非常智能，大家可以自己去尝试一下。